搓，开始搓了。哎哎哎哎哎好贵好贵，那小伙伴们出大事了，看。家里面翻了这么多，好吧，今天小伙伴们咱们欧气真不错呀，我30块钱中了一盒荣耀，你们说我是亏了还是赚了？哇，哼，咱们赶紧来拆这盒荣耀18弹吧，小伙伴们，哇塞，很耐心颤抖的手啊，你们希望爷爷小卖铺去你们学校小店门口吗？如果你们希望的话，把你们学校的名字打在公屏上，好吧，我让爷爷去你们学校去开小卖铺，好吧，咱们挑6包拆一下。小伙伴，这里是6包啊，我精心挑选的6包，是6包是吧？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，这里面是6包啊，我感觉这里面肯定是有好卡的。现在第一包，迪迦哥保佑，哇，中了一张戴拿的前传鞋，哇，我就说嘛，哇，果然中了一张好卡 ZR， 哇，太牛了吧！好，咱们继续啊，迪迦哥保佑，看看我能不能出一张 BCR 出来，好吧 ？BCR， 哇，一张 UR 的赛罗，哇，真不错呀！哎，哇塞，中了一张 SHR， 兄弟们，太牛了吧！哇，真不错呀！咱们用卡套把它装起来吧。好的，小伙伴，咱们这期视频到这里结束了啊，拜拜。